一台开了9万多公里的东风风神为啥子维修底盘异响究竟是什么问题？又是一个兄弟看到我们维修底盘异响的视频，今天专程过来找我们检查底盘异响。兄弟说他的车在走难度的时候会出现咣咣的响和咯噔咯噔的响，经过我们实测和兄弟描述的是一模一样，然后就上我们的底盘检测设备124检查。经过我们用我们底盘检测设备124检查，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就是平杆胶套、平杆球头损坏产生的底盘异响。只需要把这些配件一更换，就可以解决底盘异响的问题。配件换好以后，问题完美解决，兄弟非常满意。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是胶套问题就换胶套，是球头问题就换球头。问题检查出来以后，我们还让车主亲自感受，让他知道是哪个配件坏的，哪里产生底盘异响，让客户明明白白消费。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我们还向大家承诺，修复好不要钱。如果你的车走难路也有底盘异响，可以把车开来我们这里检查一下。